就在你身旁，爱惜亲爱的爹娘，给你的旧时光，原来都是我们最好的珍藏。接单接不完，业绩长虹，生意兴隆，越来越好，身体健康啊！事事顺心啊！回家的路上，思念路弯弯，一路上。在这个2026年底，祝你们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，步步高升，恭喜发财！